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挝杨玛丽啊，现在呢是中国陕西的儿媳妇，天天都是一个人带着小宝宝出来给大家拍视频啊。今天呢，我想给大家分享的一个问题，有一个网友他问我，玛丽，在你们老挝人的眼里，看待中国和越南是什么呢？给大家说实话，40年前我们老挝的国家是跟着越南混的。为什么老挝要跟着越南混？因为以前我们老挝的国家也有打仗，然后那个时候是越南的国家来帮忙打仗才会打赢。从1975年开始，越南和老挝的两个国家就像两兄弟这么相爱。我们老挝的国家跟着越南混是靠的农业挣钱，在老挝势力多，一半的都是种地靠的卖牧财产挣钱。以前我小时候，如果一个老挝人出越南留大学，就感觉他很厉害，很多人都是很好奇他。可是从2009年开始，我们老挝的国家就跟着中国混。为什么老挝的国家要跟着中国混呢？因为老挝跟着中国混是靠工业挣钱。我们老挝的国家有煤工和船过去的很远，所以可以建好几个的电站。中国的国家出老挝建电站，建了好几个，发的电不是光顾我们老挝国家用，还可以卖到外国去，挣了不少钱。这个呢也是老挝的经济。现在在老挝，大部分的老挝人都是选择来学汉字，来学普通话，他们也是为了能找到一个好工作。现在在老挝，如果你会学普通话，认识汉字，可以找到一个好工作，工资高一点。如果你不会说普通话，在老挝找工作真的不好找，找到工作工资也是挺低。在老挝，现在大部分的地方上班都是中国人过去做生意什么等等，所以在老挝现在也有越南人，不过越南人都是做一些小生意，大生意的都是中国人。现在在我们老挝，一般的学生上完高中毕业时候，他们都是选择来学普通话，来学认识汉字，他们都是不愿意去上大学。在老挝上大学回来的人花的时间很长，3年到4年才上完大学，可是回来找不到工作。如果找到工作了，工资也是挺低，有的人找到工作了都没有工资。特别呢就是老师给小朋友上课都是白上课的，没有工资，你要上班3年到5年，然后国家再给你发工资。所以很多的老挝人他们都是不愿意要去上大学，他们选择的去学补习班，学会了中文，学认识了汉字，他们就可以找到工作，时间就1年就学会了，就可以找到好工作，工资还是挺高。以前越南和中国在老挝人的眼里都是一样的，可是现在不一样了，老挝的国家和中国的国家都是挨的，所以大部分的老挝人都知道在中国国家有多么发展，然后老挝的国家现在都是光靠的中国的国家。中国给我们老挝输入还有帮助了很多，从了这个疫情开始呢，也帮助我们老挝送了很多药，很多口罩，送医生过去帮忙，还教我们老挝的医生也学会了怎么保护人的安全，给我们老挝也送了疫苗保护这个病毒。所以现在呢，在老挝人的眼里，中国才是这样，越南就这样了。可是也没有表达说老挝讨厌越南喜欢中国。在老挝有很多的老挝人去越南上完大学回来都找不到工作，可是一个普通的老挝人都没有上过学，他会说普通话都可以找到工作。在老挝有中国医院、中国超市、中国饭店、中国酒店等等，
可是在老挝没有越南医院，没有越南酒店，没有越南超市等等，所以老挝人说越南话没有用。现在在老挝，大部分的老挝人都是选择来说中国话，来认识中国字。大部分的学生上完高中毕业的时候，他们很多都是选择来中国上大学。所以在老挝人的眼里，中国是一个很靠谱的国家，中国最牛。今天呢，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如果大家喜欢我，给我留个关注，谢谢大家点赞和关注，拜拜啦。